奶奶，婶子，您这是怎么了？你咋这么快就回来了？我没进去，为啥？我想再好好想想。那你坐会儿。啊。豁出去了，俺这么做也是为了二宝。那三宝咋办？顾不了那么多了。三宝这孩子比二宝能扛事儿，他能顶过去。不是不叫你送吗？这咋又送来了？就跟俺能亏待你闺女似的。哎，俺闺女啊最爱吃俺做的疙瘩汤了，俺就做了点儿。哎，二宝，吃吧。啊，他吃不下了，俺给他擀的面叶儿，这劝了半天才吃下去的。就这点儿，没啥。来，吃了。啊，哎，要不你先放这儿，晚上再吃啊。晚上。凉了，哎，二宝，吃了，就这点儿。娘，俺实在是吃不下。你看，你看，娘都给你端来了，你还能让娘白忙活？来，吃了。俺给小香煮了2个荷包蛋。哎，啊，来，婶子，还让您挂记着。哎呀，俺是三宝的奶奶，俺不忙活谁忙活呀？乡里乡亲的，俺不管，说不过去不是？哎，行，谢谢奶奶。哎，小香好些了吧？嗯，快谢谢奶奶呀。咦，咋了，香？香，咋了？找啥呢？啊？哎，找啥呢？曹找啥呢？他小香这是咋的了？香的声怎么没了？啊，大声喊，声不见了啊！香，大点声喊娘，大点声喊娘，喊小香，使劲，香就喊出来了，来，乖，喊啊！你大点声啊！喊呐！大婶子，别再让孩子喊了。香，你大点声啊！香，快点大点声！来，娘给解开啊！解开大点声喊！小香！香呀，你的声儿啊！
小香，完了，娘听见了，听见小香喊娘呢，小香。躺下吧，啊，来躺下，歇着，慢点。哎呀，这咋能刚吃完就躺下呀？不行，得下来活动活动啊！活动啥呀？躺着。这，哎呀，二宝，你这肚子没啥不得劲儿的吧？要是不得劲儿了，就赶紧告诉娘啊！知道不得劲儿，非让孩子吃，干瘪嘴。成，俺不说了，俺不说了还不成吗？又不是没生过孩子，俺可是知道这吃多了孩子往后不好生，别再闹个难产啥的。小亲娘，俺叫你闭嘴，你听见没有？哎呀，俺这张嘴就这样，又不是光拿来吃的，要么非憋死俺不可。哎呦，俺的娘嘞！俺真不知道你家老三是咋给你过的，一叫俺啊，俺一天都受不了。嘿，你还别说，俺家老三还就稀罕俺这张嘴。娘，咋了？那小香呢？小香咋了？小香呢？说不出话来了。咋了？八成是哑巴了。哎呀，小亲娘，你帮俺照看这二宝点哈。哎，去吧去吧，俺去一趟。哎，去。哎呀，二宝咋了，姐？咋了？还不是你娘啊？俺娘？你姐吃不下，非逼你姐吃，看撑着了吧？二宝啊，快水，外边舀点去。哎，二宝啊，哎呀，真是，哎呀。仙儿，哎，来应婶子一声。仙儿，你告诉俺，沈八月在哪儿？俺得去找他。他把俺小香害成这样，俺不能依他。仙儿，咋了，小香？他不让你去。咦，小香真是个好姑娘。小香，姥姥就听小香的，啊，姥姥不去啊，姥姥不去。这事儿还真怪不了沈八月。你就别再护着他了。俺没护着他，这事儿真怪不得沈八月，都是俺家。这事儿都是俺家那个王八蛋老十一干的。老十一咋了？老十一给小香吃了那山上有毒的果子。啥呀？是吗？俺一时饶不了这个王八蛋，俺饶不了这个王八蛋。香，你这想跟婶子说啥？他是怕你再不依老十一，是不是小香？就知道耍虎，还不如个孩子。香儿，俺一定让你做俺家的儿媳妇。你看你是喜欢俺家老八，还是老十一？俺都答应你，啊，香儿，啊，行了，来，儿媳妇。走。
娘，俺该咋办？还能咋办呀？咱往后好好带小香就是了。等她再大一点儿，你把小香娶进门，你把小香呢当亲闺女带。小香稀罕的是老十一，老十一比她小几岁，加上又闯了这祸，俺觉得天给娘肯定不干。那就八宝吧。这几个小子中间，就属八宝还机灵，正合适。八宝也稀罕小香，就让八宝娶小香吧。俺听娘的。咱就赶紧把这亲定了，这样村里人也就说不出啥来了。天给娘那边儿，哎呦，也就踏实了。哎，也只能这样了。俺这就回去看看家里还有啥，俺就拿过来。你呢就抓紧给小香提亲啊。娘，别怕，有娘呢。奶奶，哎，婶子，俺咋把二宝给忘了？哎，婶子，你先别走，我有几句话想跟你们说。你有啥话快说。我想明白了，我无论如何都放不下二宝，即便他真的想要这个孩子，我还是放不下他。所以，二宝一定要这个孩子的话，就要吧。我会一样待二宝好，也会待这个孩子好的。八月，哎呀，你咋不早说呢？我这就去告诉二宝。哎，你别去！咋了咋了？婶子是信不过我，哎呀，俺不是信不过你，那是为什么？你咋了？有啥话你说呀？哎呀，俺以后再说，俺先去看看二宝。哎呀，你奶奶，这，哎呀，哎呀，俺正要去找你呢。啊，是不是二宝出啥事儿了？哎呀，二宝又吐又拉的，还流了好多血。俺正要去找三姑姥呢，可一想这事又不能让旁人知道，你说？哎，对了啊，你去把俺婆婆找来。哎哎哎，在俺家呢。哦，在俺家呢。哎哎哎哎。二宝啊，你哪疼啊？啊？俺肚子都疼，就跟刀子绞似的。哎，你给他吃啥了啊？啥也没吃啊！那这啊，吃了他娘做的疙瘩汤。那咋会这样呢？啊？哎呀，纳闷儿呢。娘，不要紧吧？哎，这孩子八成是保不住了。抱孩子，奶奶一定得把孩子保住。婶子，俺赶紧请先生去吧，别在这有个啥闪事。二宝，没事儿，奶奶替俺保孩子，一定得把孩子保住。二宝，你听奶奶说啊，这孩子八成是没了。二宝，这孩子看样子兴许已经掉了。不能，二宝。
众人媳妇，你跟娘说实话，二宝到底咋回事啊？你是不是给他吃啥了？说话呀！巴豆，巴豆，娘，俺这可是为了二宝好啊！你说你咋这么混呢你？娘，你先别数了俺，你还是帮着俺劝劝二宝，让他可千万别做出什么傻事来。俺看做傻事的是你，哪个孩子的命不比娘要紧啊？啊！亏你还是个当娘的，娘，你别喊俺娘。二宝要是有啥闪失，俺可饶不了你。孙子，你快来，快来呀！二宝，你撒手！你撒手！二宝，你撒手！你撒手！二宝，快，婶子，快来！周日媳妇，你放手。小新娘，你也放开，让他来。哎，婶子，让他来。二宝，娘说放开，你叫他来。二宝，放开！二宝，俺没你这个娘，你不是俺娘。你救了他这一次，你能救得了他一辈子吗？一转眼他还会照样这样来。那俺就天天看着他，为了他，俺去死俺都情愿。你是他娘，可他把你当成娘了没有？啊？你问问他，你好好问问他。二宝，奶奶实话告诉你，你肚子里的孩子是你娘给打掉的，是她打掉的。她是为了你，你就恨她吧，往死里恨她吧。你知道从来没有过这个娘，啊，她也从来没有怀胎10月还挺个大肚子在地里为你奔，用她的奶一口一口的把你喂大。为了你，她吃不下睡不着，她陪着你哭陪着你笑，啊，她就为了把甜的抹进你的嘴里，把苦的吞进她的肚子里。就为了看着你一天天长大，好等你翅膀硬了，把它扔下，拍拍屁股就走。他等的就是这么一天。你不是要走吗？你走好了，只要你舍得扔下你娘，你娘就依了你。当娘的为了孩子命都舍得，还有啥扛不起来的？娘，你就别说了，俺求求你了。二宝，你放开！婶子，二宝，你看见了吧？啊，你为了你的孩子可以不要你的娘，你娘她也一样啊，为了她的孩子也可以不要她的娘，一辈儿一辈儿就这么过来。这就是当娘的苦，也是当娘的甜。这滋味你咂摸得出来吗？啊！
沈八月，你跟二宝的事，先暂时放一下吧。啊，现在这个样子，你要是逼得太紧的话，俺怕二宝再出什么岔子，俺实在担不起了。俺本来是想帮你的，可没想到成了这个样子。婶子，您这个情我领，还有奶奶，你们都是想帮我，我心里明白。奶奶说的对，我要像天给那样去爱二宝，甚至比天给还要爱。不管二宝怎么样，我都一样的爱他，抛掉一切去爱。我相信，只要心诚，就算是块石头，也会开出花来的。八月，婶子，您早点歇着吧，我出去走走。二宝啊，快睡吧，这都折腾一天了，再这么下去，那身子就垮了。你先睡吧，婶子，俺想再坐会儿。那你打算做到啥时候啊？那咱把灯吹了坐着。娘，娘啥？你以为娘是心疼这点灯油啊？八月，你先回去吧，二宝睡下了，不能有啥事儿啊。你也早睡吧，婶子。哎，我在这儿守着二宝。哎呦，你就放心吧，有俺呐，二宝一会儿不能有啥事儿啊。婶子，哎，你就什么都别说了，我一定得在这儿守着二宝。那你还能一直等到天亮啊？啊？不是天亮，是守到二宝全都好了为止。你说这咋又出来跟天给似的一根筋呢？你说？那你进来吧。我不进去了，我就在这儿守着。婶子，你去睡吧，别管我了啊。你这样，俺咋能睡得着啊？这二宝也不能睡呀。二宝，婶子，哎，你替俺去把沈八月叫进来。呀，咋？你听着了？哎呦，俺叫了，他说他不进来。
在屋待着吧。二宝，你怎么起来了？快去躺着呀！沈八月，你走吧，俺求你了。二宝，走吧，八月。算俺求你。哎呀，哎，二宝啊，你这是干啥？快起来，起来！走，你走。我走。我以后不会再来缠着你。可是二宝，我想请你告诉我，你真就那么恨我吗？难道我所做的一切还不能弥补我的过错吗？好，你不想说就不说吧，我走了，你自己多保重。八月，二宝，二宝，二宝，起来来。你想知道是为啥？那你就告诉我。俺怀的孩子是你的。什么？我的？是，怀的孩子。俺怀的孩子是你的。什么？我的？是，是你的。二宝，二宝，啥？那孩子是沈八月的？二宝亲口说的，俺听了都傻了。娘，你说这二宝这是咋回事？咋想的？他咋不早说？哎呀，这种事儿，一个女孩子家咋说得出口啊？哎呀，你，那是三宝，这非想要这个孩子。二宝没法，才把这孩子留下来。
他不想让三宝觉得是替别人养了个孩子。这要说是天给的，这三宝的心里兴许能好过些，也能对孩子好，不能让孩子受了委屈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你啥跟啥呀你？哎呀，这就是说呀，三宝想要二宝的肚子里的孩子，这二宝啊，怕三宝往后对孩子不好，就跟三宝撒了个谎，说是天给的。这二宝，这不也都是为了孩子吗？这为了孩子，什么都不管了。这当娘的还不都是这样？俺就不是这样，这算啥？俺还不知道你，要换了你啊，还不及二宝呢。切！这沈八月要是知道孩子是他的，那不恨死俺啊！哎呀，让俺去看看沈八月去。哎，婶子，你先别去了。咋了？八月跟二宝那儿，哎呀，正热乎着呢。俩人没事了。哦，啥？没事儿了？可不咋的，没事了。哦，哎呀，这就好，这就好。那三宝咋办？还有那小香，你说这啥时候是个头啊？哎，你时候不早了，你就行，那俺先走了。哎，走吧。爸爸，你咋不去看看小香啊？俺跟你说话呢，你咋不说话呀？哑巴了？爸爸，你是不是嫌弃小香了？那你就趁早说。那样正好没人跟老师一争了。你这到底是咋了？你再不吱声，俺可真跟你急了。爸爸，他不能说话。不能说话？为啥？他说他要陪小香，小香啥要说，他就啥要说。那要是小香这辈子都不说话了呢？爸爸说，那他一辈子都当哑巴。八宝，你小子有种！就冲你对小香这股子劲儿，小香也会稀罕你的。小香稀罕？一边待着。哪里有种？小香就是稀罕。老十一，哥站在你这边。还远。三宝，你这是咋的了？三宝，咋的了？三宝，三宝，你咋不舒服了？俺去给你请先生。哎，天给回来，不用，俺过会儿就好了。咋不用？来，三宝，喝口水压压。三宝，真的不用请先生？真的不要，俺心里有数。你有啥数啊？一个小子家的，别啥都问。三宝，你还能是有了？俺觉得像，俺这都难受好些日子了。三宝，你咋不跟娘说呀？你看这事儿一件接一件的，就没消停过。俺哪有心思说这些呀？哎呦，这么说真的是怀上了。好啊，这个真是太好了，这下咱啥都不愁了。姥姥，你愁啥？瞅你的大胖小子！三宝不都说了，过年那会儿就给俺生大胖小子吗？对，三宝给你生，给你生。俺婶子生12个，你生他个13个。哎呦，快去！这小子家的，快，进屋去，快去！
快歇着去，歇着去。没事儿，歇着歇着啊，躺着啊。娘，二宝说他要跟着八月走。哦，那就让他们走吧。不过最好叫他们成了亲再走，啊，这样心里也踏实些。成亲啊，哎，咱不声张，悄悄的在家里就给他们办了。这也就算咱娘家人正式的把二宝托付给八月了。嗯，成，俺听娘的。那俺是不是应该给天给娘说一声啊？那天给咋办呢？啊，天给不要再闹起来。哎呦，好不容易才消停下来。哎，那俺就等他们俩走了以后，再给天给娘说。哎，草儿，三宝怀上了，咱是不是赶紧跟人家娘家说一声，让他们也高兴高兴？是得跟大宝娘说一下，这样啊，她心里也踏实。那俺去说。哎，你回来。天后，你回来！这孩子，大白天的咋还关着门？门还插着。这是做啥呢？还关着门？没做啥。俺要找你娘。哎，你不能进。咋了？俺可是有喜事儿。喜事儿？你咋也知道？俺当然知道了。俺娘不叫往外说，你不说俺也知道。那你可别跟你哥讲，你哥再闹起来。俺哥为啥要闹？你哥知道了，俺姐要跟沈八月成亲，能不闹？好啊，你们背着俺办喜事儿呢。谁呀？九宝。天后。他来做啥？哦，他来借东西。俺说咱家没有，把他打发走了。嘿，这孩子。来，三宝，把这荷包蛋吃了。姥姥，你别张罗了，俺没事儿。咋的没事儿？你得好好养着，姥姥来伺候你。俺哪能让姥姥伺候啊？咋不能啊？姥姥这心里头啊，美得跟啥似的。别说叫俺伺候，就是叫俺做啥，姥姥心里都乐意。三宝。你呀，就快吃了吧！你要是不吃啊，姥姥该不高兴了。快吃，成。娘，跟你婶子说了，他们连门都没让俺进。咋没让进门啊？为啥？他们偷着给二宝和沈八月办喜事儿。办喜事儿？他还不让俺告诉娘。俺娘咋能这样啊？俺去找她。哎，三宝，你别去，俺知道你娘啥意思了。啥意思啊？她怕天给知道了，俺心里不好受。他们连孩子都有了，还怕啥？哎，行了，把那搁柜里去。你娘说的对。你姐跟沈八月的事儿，村子里不知道，也不能太张扬。这一旦要再出啥岔子，可就麻烦了。他们俩好不容易才走到今天。哎呀，那村里人还能老不知道了？那俺姐去哪儿了？俺娘不得给村里人一个交代呀！这么弄得跟心里有鬼似的，人家不更得瞎猜疑啊？三宝，你先别急，娘出去一下。娘，把那个盛上。你。哎呀，
八月啊，你等二宝成了亲以后，你打算带他去哪儿啊？去省城？我不能带二宝回省城。为啥呀？奶奶，有些事儿等我以后再告诉您。奶奶，您放心，不管去哪儿，我都会对二宝好的。将来我一定会带二宝回来看你们的。那俺就等着。对，等你和二宝有了孩子，俺们家可就是四世同堂了。俺就盼着这一天呢。奶奶，您就放心吧，我不会叫您等太久的。待会儿啊，叫八月给你带上。这是八月他娘叫他捎来的，他们家祖传的。从今儿往后啊，你就是八月的人了。往后娘不在你身边，你可得照顾好自己啊。您老，你看你这话说的，不是还有八月了吗？八月呀，一准对二宝好。你懂个啥呀？这不管是哪个，这都比不上当娘的。你给二宝说这些个，二宝怕走不踏实了。走不踏实就不走，让那沈八月给咱当上门女婿，对不对啊？啊？对，娘说的没错。对，让沈八月给娘当上门女婿，这样俺姐就走不了了。嘿，这咋成啊？这咋不成啊？娘，俺不能留下，俺要留下还会惹出乱子。娘明白，娘就是顺口一说，娘真舍不得你。俺也是，俺也舍不得娘。好了，宝儿，咱不说这些了，不说这些不高兴的。娘啊，得让你高高兴兴的出门。娘，俺有件事儿想求你。啥事儿？你说，不管啥事，娘都答应你。俺想叫娘把俺添给婶子跟俺妹请来。叫他们做啥？俺要当面给他们赔个不是。哎呀，那些事儿都已经过去了，还替他做啥呀？娘，你就应了俺吧，要不然俺这心里头一辈子也踏实不了。成，娘答应你，娘这就去请他们去，啊。快来，你们快来看呐！娘，你看，哎呦，这到底是咋回事啊？哎呦，这一准是乡亲们送来的。他们咋知道的？秀喜是天后跟他娘说了。天后？嗯，刚才他来咱家，俺一不小心说漏了嘴。这一准是天给娘张罗的，一准是。哎呀，这准备的还真够齐全的啊！哎呀，八月，你还不知道咱们这儿的规矩吧？
这我还真不知道。奶奶告诉你啊，你看这个，你看这个鞍子是给二宝梳头的，骑在上边，哎，这叫马上来，叫上去，往后啊可以大富大贵。你看那镜子，那是辟邪用的，对，还有那个秤，那是挑盖头用的。啊，这斗里的高粱啊，说的是五谷丰登，往后日子过得好。哎，那大葱是干什么用的啊？哎呀，说你俩这小两口的日子啊，过得清清白白。哎，对，啥呀？只是说往后有了孩子，越来越聪明，都是吉利的意思。你说话了，你不是说不说话了吗？哎呀，碰到那么高兴的日子，哪能不说话呀？哎，对了，这个葱啊，得扔到房顶上去。哎，行了，一边去，真姐姐来。哎，我八月和二宝一个人扔一颗，来，来。哎呀！天后，出来吧，俺都看见你了。俺娘是让俺把斧子拿来。怎么还送来把斧子呀？斧子就是福。哎，就是啊，你看你俩多有福气，有那么多的乡亲们惦记着呢。咋就点上了？这不是高兴吗？快去把田给娘他们都给请来。成，看见了，嫂子们，把乡亲们请来。天后啊，来，进来，小香，哎，进来。啥事啊？俺给俺小侄子讨做百家衣的布来了。这小叔小姑的还挺能替小侄子张罗。那是。哎，来，婶子给你们找。给，婶子给你们找了块最好看的。啊，俺不要。咋啦？你瞧这给的都是花的，俺想要块紫的。没听说不能把紫的送人吧？这送紫就等于送子。紫的你们得到那些没人没女的孤老棒子那儿去讨，啊！反正你也生不了了，你想给块紫的呗？你这孩子你咋说话呢？这是，俺不能生了，俺家小琴不得生啊！来，拿着。行，哎，咋就走了？还没谢俺呢？你就等着叫俺小侄子谢你吧。这孩子，你说这。天后啊，小香，你嫂子这就要生了吧？生啥呀？还早呢。早啥早啊？这眼瞅着就10个月了。可不一定怀上10个月就准能生，保不齐多怀几个月呢。兴许12个月、13个月都没准儿啊！你见过哪家怀孩子怀13个月的？那不成怪物了？你说你这咋说话呢？你是啊？你这不咒人家三宝吗？你啊，这不三宝来了，当着三宝面把你刚才说的话你再说一遍，说呀！俺守着谁都敢说。哎呦，你说你这人，俺就没见过哪家怀孩子怀13个月的。你知道个啥？俺都不稀得跟你说。三宝，你甭理他，他嘴里啊没句正经话。天后，过来！听婶子说，紫的，你们到金锁家要去。他要是不给，你们就别走。你不是说你把你家小琴许给银锁吗？这把紫送了人，那你家小琴咋办？俺才不把小琴许给他们家呢，俺跟他生不起这气。哎，哼。
三宝，你干啥呢？俺蹦蹦，好叫这孩子早点生出来。哎呦，傻孩子，哎，快别蹦了！哎呦，这不足月的孩子生下来也活不了啊！啊，娘，你说的这是真的？三宝，你是不是又听见人说啥了？没。娘，你说俺不会真就生了吧？没事儿，快回屋歇着吧。金锁娘，俺可告诉你，人三宝啥时候生是俺自个儿的事儿，人爱啥时候生啥时候生，你可别跟着瞎起哄，要真惹出啥乱子来，你可担不起。你敢说清楚，俺起个啥哄嘞？咱用嘴说，别用锤子说成吗？对你这种人，就得拿锤子说呀！娘，快干活吧，人家还等着要呢。严锁，你看你娘跟个鲁汉子似的，婶子咋敢把小琴许给你？你走还是不走？哎呀，严锁，你都替小琴说句话呀你！啊，成，俺走还不成吗？俺惹不起还躲不起了。哎呦，这走，俺走。严锁，俺看你娘比你更像条汉子，这家里头2条汉子，俺小琴可是招架不住。快走啊！走。你穿俺衣裳干啥？俺把给你捂热了，你穿着就不凉了。哎，三宝，你咋还穿俺的袄？俺这就给你捂热了。俺也给你捂过。三宝，你真好，除了俺娘，就属你最疼俺。俺不疼你疼谁？天给，下辈子俺还给你当媳妇儿，成不成？那俺得去问娘。三宝，那俺应了你，下辈子你还给俺当媳妇儿。三宝，俺都应你了，你咋还哭了？俺的眼泪是甜的。甜的？不对，是咸的。要照二宝头前怀上日子算，三宝到过年那会儿就该生了。哎，可不是咋的呀？俺还正愁着咋给村里人说呀。哎呀，
这要说到了日子不生的，倒也有。那也是差10天半个月，这三宝差2个月呢。哦，要不这样啊，让三宝啊到五村那儿去，在那儿生了再回来，这样村里人也知不到他啥时候生。这眼瞅着过年了，让三宝出去，那不是也没法子的事儿吗？啊，成，就照娘说的去做。咋了？哎呀，给娘，给娘！哎，笨的，真啊，这。哦，对了，说起过年来了，你啥时候给这帮小子们，置办身衣裳啊？你看看一个个啊，跟小花子似的，冻不着就成了。这一人一身新衣服，得拿多少粮食换呀？这还嚷嚷着不够吃呢。那你还生那么多？娘不也生了11个？娘可跟你不一样。你问问钟瑞他们小的时候，娘给他们拾了的，哪个不是体体面面、利利索索的？娘是顾脸面，俺是顾肚子。这穿在身上是别人知道，可吃在肚子里呢是自个儿知道。俺可不想光顾着给别人看，让自家小子肚子受委屈。你就是有话说。好了，穿上。再补这个。哎呦呵，看个咋样？咋这么多？那可是，这村里100多家，俺一家都没落。哎呦，这可真是得了小叔跟小姑的计了啊！跑了这么多，这孩子生出来一定多福。不光是多福，是多子多福。哎，还讨块子的呢。你从哪儿讨来的？三姑姥那儿。哎，嫂子，往后啊，你得可着劲儿的生，就跟你娘似的。冻坏了。这个好看。哎，嫂子这是咋了？娘，要么咱就少换点吧。哎呀，这8个小子呢，你亏了哪个是啊？咋的不得一人一身啊？娘，您要是把这点麦子都换了，那娘吃啥？哎呀，娘吃不吃麦子不要紧啊！你们小的时候，娘整年的吃不上口麦子，娘不也过来了？那是没有法子，娘。眼下俺们都大了，还能老让娘跟着受委屈？哎呀，娘受啥委屈啊？只要你们一个个过得好，哎呀，娘比吃啥山珍美味都高兴。娘，要不俺跟五村他们给娘要一点。哎呀，你可别跟他们说啊！要不这偏啊向呀的，那可就扯不清了。这是啊，爹去集上给你们换来的啊。这眼看着就过年了，给你们一人做一身新衣裳。我们有新衣裳穿了。啥叫你换来的？是他奶奶拿自个儿的麦子换的。你倒挺会往自个儿脸上擦粉的。是娘非叫俺这么说的。奶奶那是给你争面子，成，那俺们就当是爹买的。就是，俺们记爹的好。你爹要啥面子啊？这就是你奶奶的功劳。你们啊，要记着你奶奶的好，将来啊，要好好的孝顺你奶奶，知道吗？知道。还有爹，还有娘呢。就是，你们呢，要好好的孝敬你奶奶跟你娘，啊。
爹放在最后一个就成。行了，快去谢谢你奶奶去啊！去。哎呀，走。哎呦，这咋一下都跑来了啊？娘家能过来谢谢奶奶。哎呦，谢谢奶奶做啥呀？谢奶奶给置办的新衣裳呀。哎呦，这哪是奶奶置办的，是你爹给你们置办的。才不是呢！娘说爹往脸上擦粉。哎，你娘跟你爹说啥了？啊？是不是又跟你爹耍彪了？哪儿啊？娘说爹能成这样，都是奶奶教导的好。哎呦，那是你爹疼你们是应该的，啊，这跟奶奶管教不管教有啥关系啊？娘不是这个意思，娘是说啊，奶奶给俺们生了这么个好爹，当然也有奶奶一份功劳啦。对，越说越不靠谱了。反正就是说，叫俺们长大了好好孝敬奶奶。哎呀，奶奶就不用了，得孝敬你们爹还有你娘就成了。爹说都得孝顺。把他排最后一个。哎，你爹哪能排最后一个？得排头一个。还是奶奶排头一个？对，奶奶排头一个。奶奶呀，还知不道能不能活到你们长大的那一天哦。那就更得排头里了。就是，别再落不着了。啊，九宝。哎，你咋来了？俺给娘送点麦子。哎，你咋了啊？哎，你这是打娘的脸呐？啊，娘前脚把东西给你送过去，后脚你就把麦子给俺扛回来了，这是跟娘做买卖呢？这不是爹给置办的吗？奶奶，您就收下吧。八宝说的在理，不管他是谁置办的，你咋扛来的，就给俺咋扛回去。那更好，俺们还能多吃点。就知道吃。那要不然这样，娘，今年春节你到俺们那儿去过。俺才不去呢，这家还能不要了？成，要么俺们过来一起跟娘过。对，俺们到奶奶那儿过。哎，成，奶奶跟你们一起过。这鞋有3双，衣裳有4套，够了吧？够了，俺这不是还做着1双呢吗？姥姥，你可别光顾着它呀，明儿就是小年儿了，再给剪2副窗花贴上。姥姥把衣裳做好了，就给你剪。姥姥想给剪个啥？剪啥？就给剪个大肥猪吧。你再敢瞎说，三宝说，明年真给生个猪出来。那他还得生得出来呀。挺好。娘，你出来一下。啥事儿啊？不能在这儿说。没你啥事儿。咋啥都没俺事儿？那往后地里的活也没俺事儿了。哎呀，小香，去给俺端碗水来。就是你这个。啥事儿啊，三宝？娘，这要按日子，到过年那会儿俺就该生了。是啊，俺这也正算着呢。俺娘想叫俺到俺五姑那儿去躲一躲，说是等孩子生下来再接俺回来。要说也没别的法子，就按你娘说的吧，先到你五姑那儿待2天，过年的时候，娘和天给去看你。那俺等过完小年，送完灶王再去。成，就过完小年去。
王爷呀，你准是第一个到玉皇大帝那儿去的。早到的好，就是早到，玉皇大帝记得清楚，去晚了他脑子就糊涂了，谁家的好事都记不清了。记不清不要紧，只要能记住你家跟俺家的好就成。扣啥了，宝他娘？蜂蜜，俺去年好不容易淘了点蜂蜜，也不知道让哪个小子给偷吃了，连灶王爷都没捞着一口啊，搞得俺去年一年都不消停。哎呀！爷，咋又没了？又没了。这帮小子翻天了，俺藏哪儿他都能找着。过来，你都给俺过来！过来，都给俺站好了，站好。说，这谁干的？啊？这回可不是俺啊，别又赖俺头上。俺也没动，俺也没动，娘。都没动是吧？那他自个儿张腿跑了。就是啊，你们咋这么不懂事，就不能叫娘省点心啊？哎，娘，俺知道是谁吃的。谁？五宝。咋是俺啊？你少往头上栽赃啊！是啊，大宝，你咋知道是五宝？你没看五宝的嘴这么甜吗？一准是吃蜂蜜吃的。你给俺闭嘴！娘，其实俺真知道蜂蜜是谁给吃的。谁？耗子。耗子？对啊，耗子的鼻子可比啥都尖。八宝说的对，一准是耗子给吃了。你给俺闭嘴！啥耗子？你们就等着吧。哼，明年一年咱还消停不了。呸呸呸！娘又说不吉利的了。娘不用怕，这不是还有俺们呢吗？对，还有俺们呢。大宝娘，大宝娘，你看，说着说着，还真来了。哎呀，这，俺去看看。大宝娘，大宝娘。哎呀，小七的娘。哎，你找宝存娘有事儿啊？啊，今儿不是小年嘛，俺淘换了点蜂蜜给你送来，好送灶王爷。哎，娘，那谢谢你了，大三婶子。哎，娘，咋着？三婶是来送蜂蜜的。太好了，这下可以用蜂蜜糊住灶王爷的嘴了。哎呦，俺的娘嘞，可吓死俺了！呸呸呸！哎，你老在这呸啥呀？一边去！这下没事。哎。俺这碗可不能给你。